健身气功，从浩瀚的历史长河中，从悠久的气功文化中走来，继承、创新、发展，形体活动，呼吸吐纳，心理调节，健身气功。公元1975年，在我国青海省乐都地区发现了一尊彩陶罐。据有关专家考证，这是一件马家窑文化时期的出土文物，距今天已经有5000多年的历史。更神奇的是，这个彩陶罐上有一个奇特的人形浮雕。这尊人像为男手女身，呈现出一个张口呼吸吐纳的站桩练功姿势，说明在5000多年前，古人已经懂得运用呼吸吐纳的方法来调和阴阳。后来的《黄帝内经》、战国玉佩铭以及汉代的《雀谷石器篇》、导引图等一系列文献，更进一步说明了我们的先人对呼吸吐纳的养生意义有了充分的认识。正是在这样厚重的历史土壤中，产生了现代称之为气功的独特的养生方法，六字气诀即为其中之一。六字气诀最早的文献见于南北朝时期梁代陶弘景的《养性延命录》，其中的服气疗病篇记载：纳气1者为吸也，吐气6者为吹、吸、喝、呼、虚、思，皆出气也，为取治病。吹以去热，呼以去风，吸以去烦，喝以下气，虚以散寒，思以解急。之后历代医家、养生家均有所阐述，见仁见智，各有侧重。为了使中华气功这个瑰宝能进一步为全民健身服务，国家体育总局健身气功管理中心组织了各方面的专家，坚持以继承为主导，同时结合现代社会特征和全民健身需要的原则，在不同版本传统六字诀基础上，编创了这套具有时代特征的健身功法——健身气功六字诀。经过1年多的在群众中试行和功效实验，大家一致认为，健身气功六字诀既保持了传统气功的精髓，又增添了时代的色彩。健身气功六字诀读音吐气法。健身气功六字诀读音吐气法。呼吸吐纳是健身气功六字诀的基本特点，它是通过特定的吐音来调整与控制体内气息的升降出入。健身气功六字诀总的要求是吐气不出声。具体来说，对于初学者可以吐气出声，
主要是为便于吐音校正，防止憋气。功法熟练后，则应逐渐由轻声自己听见而他人不闻，而转为无声。六字与脏腑的对应关系是：虚对应肝，喝对应心，呼对应脾，思对应肺，吹对应肾，吸对应三焦。虚字诀吐音方法。虚音为虚，虚的声母为息，韵母为吁，息吁，虚，虚为平声，属牙音。虚字诀的要领是：发声吐气时，两唇和牙齿稍微张开，舌头放平，上下槽牙中间留有缝隙，槽牙与舌头两边也留有空隙。气息经过舌头两边及槽牙间的空隙中慢慢呼出体外。虚字诀的功效是：虚字与五脏中的肝相应，口吐虚字诀具有泄出肝脏浊气、调理肝脏功能、疏通肝经的作用。喝字诀吐音方法。喝音为喝，喝的声母为呵，韵母为阿，呵呵为平声，属舌音。喝字诀的要领是：发声吐气时，两唇和牙齿张开，舌头稍微后缩一些，气息经过舌面与上颚之间缓缓呼出体外。喝。喝字诀的功效是：喝字与五脏中的心相应，口吐喝字诀具有泄出心脏浊气、调理心脏功能、疏通心经的作用。呼字诀吐音方法。呼音为呼，呼，呼为平音，属喉音。呼字诀的要领是：发声吐气时，把口唇搓圆，同时舌体稍微下沉一些。气息从喉部呼出时，经过搓圆的口唇中间慢慢呼出体外。呼。呼字诀的功效是：呼字与五脏中的脾相应，口吐呼字诀具有泄出脾胃浊气、调理脾胃功能、疏通脾经的作用。思字诀吐音方法。思音为思，思，思为平声，属齿音。思字诀的要领是：发声吐气时，上下门牙对齐，舌尖
轻轻抵在下牙齿的内侧。气息主要从门牙及其他牙齿间的缝隙中慢慢呼出体外。嘶。嘶字诀的功效是：嘶字与五脏中的肺相应，口吐嘶字诀具有泄出肺脏浊气、调理肺脏功能、疏通肺经的作用。吹字诀吐音方法：吹音为吹，吹的声母为吃，韵母为微，吹吹，吹为平声，属纯音。吹字诀的要领是：吹字发音分3步。第一步，舌尖轻轻抵在上齿内侧，两唇和牙齿稍微张开，发吃。第二步，把张开的两唇稍微闭合，舌尖放平，发呜。第三步，把两唇再稍微张开一些，同时舌尖轻轻抵在下齿内侧，发一。吹就是把这3步连起来读作吹吹。发声吐气时，气息从喉部呼出后，经过舌头的两边绕到舌下，再经两唇间慢慢呼出体外。吹。吹字诀的功效是：吹字与五脏中的肾相应，口吐吹字诀具有泄出肾脏浊气、调理肾脏功能、疏通肾经的作用。吸字诀吐音方法：吸音为吸，吸的声母为吸，韵母为一，吸吸，吸为平声，属牙音。吸字诀的要领是：发声吐气时，两唇和牙齿稍微张开，嘴角稍微后拉一些，舌尖轻轻抵在下齿内侧。发声吐气时，气息主要从槽牙及其他牙齿间的空隙中慢慢呼出体外。吸。吸字诀的功效是：吸字与五脏六腑中的三焦相应，口吐吸字诀具有疏通少阳经脉、调理上中下三焦、畅通全身气机的作用。健身气功6字诀的分解动作：预备式，自然站立，两脚分开，与肩同宽，
两膝微微弯曲，头要正，颈要直，目视前下方，两臂自然垂于身体两侧，自然呼吸，面带微笑，全身放松。起势，曲肘，两掌食指相对，掌心向上，缓缓上托至胸前，约与两乳同高。两掌内翻，掌心向下，缓缓下按至肚脐前，微屈膝下蹲，身体后坐，同时两掌内旋，缓缓向前拨出，至两臂成圆，两掌外旋，掌心向内，起身，两掌缓缓收拢至肚脐前，虎口交叉相握，轻舞动脐。静养一会儿，自然呼吸，目视前下方。须字诀，两手松开，掌心向上，小指轻轻贴在腰际，慢慢向后收到腰间，两脚不动，身体向左转90度，同时右掌由腰间缓缓向身体左侧穿出，至约与肩同高，并配合口吐须字音，眼睛随之慢慢睁大，目视右掌伸出的方向。右掌沿原路慢慢收回腰间，同时身体随之转回正前方，目视前下方。然后身体向右转动，穿左掌吐须字音，动作及要领与前相同，只是方向相反。如此左右交替练习，共做6次。呵字诀，接上势，两掌微微上提，指尖朝向斜下方，屈膝下蹲，同时两掌缓缓向前下约45度方向插出，曲肘收臂，两掌小指一侧相靠，掌心向上，呈捧掌，两掌约与肚脐相平，目视两掌心。两膝缓缓伸直，同时曲肘，两掌捧至胸前，转成掌心向内，两中指约与下颌同高，两肘外展，与肩同高，两掌内翻，掌指朝下，掌背相靠，缓缓下插，同时口吐呵字音。两掌下插至与肚脐相平时，微屈膝下蹲，两掌内旋，掌心向外，缓缓向前拨出，至两臂成圆。
第二遍，两掌外旋呈捧掌，然后重复前面的动作，如此反复练习6遍。呼字诀，当上式最后移动，两掌向前拨出后，外旋，转掌心向内，对准肚脐，两膝缓缓伸直，同时两掌缓缓合拢至肚脐前约10公分。微屈膝下蹲，口吐呼字音，同时两掌向外撑，至两臂呈圆形，然后再合拢外撑，如此反复练习6遍。思字诀，接上式，两膝缓缓伸直，同时两掌自然下落，掌心向上，食指相对，两掌缓缓向上托至胸前，约与两乳同高。两肘下落，夹肋，两手顺势立掌于肩前，掌心相对，指尖向上，两肩胛骨向脊柱靠拢，展肩扩胸，藏头缩向，目视前上方。微屈膝下蹲，口吐思字音，同时松肩伸向，两掌缓缓向前平推，逐渐转成掌心向前亮掌，目视前方，两掌外旋腕，转至掌心向内，两膝缓缓伸直，同时屈肘，两掌缓缓收拢至胸前约10公分。然后再落肘，夹肋，立掌，展肩扩胸，藏头缩向，推掌吐丝，如此重复练习6遍。吹字诀，接上式，两掌前推，然后松腕伸掌，变成掌心向下，两臂向左右分开，经侧平举，向后滑弧形至两掌心轻贴腰。两膝下蹲，
同时口吐吹字，两掌下滑，前摆，曲肘提臂，环抱于腹前，掌心向内，约与肚脐相平。两膝缓缓伸直，同时两掌慢慢收回至腹部，指尖斜向下，虎口相对。两掌沿带脉向后摩运至后腰部，然后在下滑前摆吐吹，如此反复练习6遍。西字诀，接上势，两掌自然下落于体前，内旋，掌背相对，掌心向外，指尖向下，目视两掌，两膝缓缓伸直，同时提肘带手，经体前上提至胸，两手继续上提至面前，分掌外开上举，两臂呈弧形，掌心斜向上，目视前上方。曲肘，两手经面前收至胸前，与肩同高，指尖相对，掌心向下，目视前下方。屈膝下蹲，同时口吐西字，两掌缓缓下按至肚脐前，两掌继续向下向左右外分，至左右胯旁约15公分处，掌心向外，指尖向下。两掌掌背相对，掌心向外，指尖向下，目视两掌。然后再上提下按吐息，如此反复练习6遍。收势，接上势，两手外旋，转掌心向内，缓缓收回，虎口交叉相握，轻覆肚脐，同时两膝缓缓伸直，目视前下方，静养片刻。两掌以肚脐为中心揉腹，顺时针6圈，逆时针6圈。两掌松开，两臂自然垂于体侧，目视前下方。
健身气功六字诀完整演示。健身气功六字诀是通过特定的吐音来调整体内气息的升降出入，进而达到调整脏腑阴阳平衡的目的，在众多功法中独具特色。功法在吐音的同时配合动作导引，内可调脏腑，外可练筋骨，具有内壮脏腑、外健筋骨的作用。功法动作舒展大方，缓慢柔和，圆活自如，动中有静，静中有动，炼阳相间，阴阳相济，如行云流水，连绵不断，如人在气中，气在人中，显示出气功宁静庄重之美。
健身气功六字诀中的虚、喝、呼、思、吹、吸6个字诀，分别与五脏中的肝、心、脾、肺、肾、三焦相应。它的习练顺序则是根据祖国医学理论中五行与脏腑对应关系理论，按照五行相生的次序排列的。肝属木，木旺于春，四季以春为首，所以先练虚字诀。心属火，木能生火，所以次练喝字诀，而再练呼字诀以练脾，是因为脾属土，为火所生。练完呼字诀，接着再练思字诀以调肺。肺属金，为脾土所生，肾属水，而金又生水，所以可以接下来练习吹字诀以补肾。这样人体的五脏之气都得到了补养。三焦主司一身之气，最后加练吸字诀调理三焦，可以使全身气血畅通，达到健康长寿的目的。健身气功六字诀的练功要领，在于掌握正确吐音，体会气息流畅，寓意于气，寓意于形，逐渐练习逆腹式呼吸，
吸气时扩胸收腹，呼气时全放松，渐渐做到吐为细细，纳为绵绵，配合松柔舒缓的动作，产生柔和的内脏按摩作用，从而改善内脏功能，改善全身的血液循环。吹。吸。
健身气功六字诀编创完成后，分别在北京、上海、江苏等地开展了教学实验。试点群众表现出了强烈的责任感和极大的热情，他们积极参与，配合调查测试，为新功法的改进与完善献计献策。实验中，我们对试点练功群众进行了一系列科学指标测试，以科学验证和评价新功法的健身效果及安全性。问卷调查显示，绝大多数练功群众认为新功法易学易练，动作优美大方。1000多年前，中国先哲们创造了养生益寿的6字气诀。如今，我们以对自身生命高度负责的精神继承了它，并赋予时代的特色，使之更好地造福于人类。